逞强，就无所求所想。这份爱吸引我，是我到你身旁，我寻找的路上，有你在我前方，是我心中盼望。因你我能梦想，因你看我故事有全新的意义。这趟生命旅行，你与我同行。因你看我故事有全新的意义。这趟生命欢迎加入本周的线上主日，进入四月份的最后一周了，希望大家在过去的这一周都非常的平安。在进入本周的主日之前呢，要让大家知道教会的最新消息。原定线上主日的时间呢是4月30日礼拜四为止，那考量新的疫情发展，将时间延长到5月29日的礼拜五为止。期间内呢，所有的主日啊、祷告会以及晨更都改为线上。同时另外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调整，请大家要特别留意哦。为了配合未来新堂的聚会时间，我们从5月份开始，我们将线上主日的时间调整为周六的6:30到8:00，周日则改为10:30到12:00。如果你需要更详细的资讯，欢迎参考教会的报告事项。那本周呢，我们一样要邀请到佩珍来跟我们聊一聊关于线上主日的这个过程跟心得。Okay. 好，我想要先来问一下佩珍，一样这是考古题，问一下佩珍说， okay. 在看线上主日，看到自己唱歌啊、带敬拜啊，或是弹琴的时候，会不会觉得很漂亮，或是不好意思？很漂亮是还好，但是觉得脸特别肿。就是平常假设就是你看起来就是平常看起来都很 OK， 但是在镜头上可能就会放大个大概 1.5 倍这样。好，我想这是线上主日我跟你都比较不太习惯的地方，但是我不知道能不能用感动来形容，应该可以用感动来形容，因为每一次我们在线上主日的时候，我们有一群非常爱我们的门徒跟学生领袖，他们每一个礼拜都会po文告诉我说我哪里讲错，然后哪里讲得不够清楚，我不知道会不会有人告诉你哪里弹错或者是哪里唱错。有非常，或者是像昨天之前祷告会，然后因为这你知道有时候难免就是会打哈欠嘛，然后我的室友就跟我说，哎、欸，你在弹琴的时候打一个对镜头打一个超大哈欠，我就说。
我也是人嘛，就是所以祷告的时候，大家先不要觉得有罪恶感，安息的一部分。对对对，我们进到神的同在，有时候是。所以讲这个故事呢，是想要提醒大家，我觉得专心是非常好的事情，没错，鼓励大家不只是专注在我们身上，也专注在这整场主日身上。我要问一下 PJ， 就是对于线上奉献啊，你平常的习惯是什么？会不会因为线上主日的关系，线上奉献，所以就有一些不同的习惯或者是影响你？我个人是觉得线上奉献，因为我一直以来就是线上奉献，有没有一直以来了？大概今年三月开始。原因是因为呢，我就是办了一张信用卡，然后那个我就写不要糖自助性行销，然后那个信用卡可以每那个账号可以每一个月有五次免费转账，对，你可以奉献五次。对，但是我通常就是会每一个月一进账薪水，我就会把我的一部分在一个月之就是的一开始我就会先分出来，所以我一个月只会奉献一次，那一次就会把11全部就是线上奉献转账掉，这样。感谢主。讲这个故事是想要提醒各位弟兄姐妹，线上转账是非常方便的，也可以鼓励大家继续奉献。最后一个问题想问一下 PJ，可能上个礼拜陆陆续续有看过新堂，不知道对于新堂你有没有什么感想或感动？我觉得新堂真的非常的令人期待，然后我觉得我在那边，我觉得对我来说，我走在里面，我觉得最大的感动是神使用的那边的工地的每一个工人。其实当我看到他们每个人在很努力的用锯木头啊，或是放东西，其实我心里都非常感恩，因为他们其实不知道他们自己正在建造的就是神的殿，他们不知道他们自己，也许对他们来讲这是一个工作，当然我们也可以一起为着在新堂里面做工的每一个工人祷告，也许在那个环境当中很多粉尘，也许我们也可以为他们的精神，为他们身体祷告，因为我们的未来新堂都在他们手中，也在神的手中啊，但是我们可以更多的为新堂来祷告。感谢主，所以我们要一起跟着这一群工人、工程师，我们一起建造神的殿，同时我们也更多为他们祷告。那谢谢佩珍。那五分钟后呢，我们就要展开今天的线上主日了。稍后我们会一同敬拜神，领受神的话语，享受跟神美好的关系。就让我们一起来预备心。
兄姐妹来到每一周的线上主日。如果现在你旁边有其他的你的家人或是朋友的话，跟他说很开心可以跟你一起主日。如果你是一个人也没有关系，就让我们接下来来享受我们的敬拜。我们一起拍手，生活的需要，谢谢你是我们的主，主我们赞美你，哈利路亚，耶稣你是配得赞美的，我们一起再一次赞美。耶和华是我四围的盾牌，是我的荣耀，有时叫我抬起头低声，一首虽然有哭泣，造成我们的欢呼，你是我的磐石，我的帮助，耶和华是我，耶和华是我四围的盾牌，是我的荣耀，有时叫我抬起头低声，一首虽然有哭泣，造成我们必欢呼，你是我的磐石，我的帮助，一首虽有，一首虽然有哭泣，早晨我们必欢呼，你是我的磐石，我的帮助。哈利路亚，让我们再次用我们最大的掌声，最大的感谢，将我们一切的荣耀归给爱我们的主。哈利路亚，赞美耶稣，主我们赞美你，主啊，因为你是爱我们的主，主啊，你是在患难当中我们随时的帮助，耶稣谢谢你，主啊，愿我们每一个礼拜再次来到你面前的时候，主啊再次提醒我们，主啊你是何等的爱我们，
谢谢耶稣，再次来提醒我们，我们在你的眼中是何等的宝贵。谢谢耶稣。献给那位爱我们的主，哈利路亚！
哈利路亚，感谢神，他是一个奇妙可畏的神。Amen. 我们要一起来感谢神，我们要一起来献上我们的感恩，我们要为着在建堂的奉献有从神而来的供应向神献上感恩。因为神说金子是他的，银子是他的，建殿所有的材料都是他赐给我们的。我们要一起来为着建堂的恩典向神献上感谢，我们要为着在疫情当中所有的弟兄姐妹仍然能够在线上一起连结，仍然能够透过电话透过各样的方式能够连接上关系，我们要一起来感恩。因为我们知道没有任何一件事情可以阻止我们跟神我们跟人建立关系。我们就同声带着感恩的心，我们一起来祷告。谢谢耶稣，主啊，我们就来到你的面前，主啊，向你献上感恩跟赞美。主啊，看见你在建殿的上面，在新堂的里面，主啊，为我们献上一切，主啊，有材料，主啊，有奉献，主啊，有耶稣基督所预备的一切。谢谢神保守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也为着所有的弟兄姐妹来祷告，主啊，让我们在过程当中即使是疫情，主啊，我们的关系是前进的，主啊，我们的温度没有减少，主啊，让我们跟你的关系，跟所有弟兄姐妹，跟我们的家人，主啊，我们的关系是越来越好。谢谢耶稣，谢谢耶稣，赞美你。我们要一起来为我们的肢体，我们要一起来祷告，我们要为着全球的 COVID-19 的疫情可以缓和下来，可以被控制，我们要一起来祷告。不只是为着台湾，为着你的家人，也为着世界各地，我们要祷告神，这样的疫情有我们要学的功课，但是我们也要相信神在过程中有他的掌权。我们要为着疫情所有不管是研发疫苗也好，所有的配套措施，让我们可以在这个过程当中谦卑的顺服，但神疫情也要被控制下来。我们要一起来为着火把的新堂可以如期的完工，我们一起来祷告。上礼拜有非常多的弟兄姐妹跟火把人一起在新堂当中祷告，非常感动，看见这个一砖一瓦的被建立起来，我们就要看见这是一个神所设立的宣教基地。我们就要看见我们不只是在里面享受，在里面庆祝，我们更要为神得地为业，我们要在这个过程当中赢得灵魂，因为这是神建造教会的其中一个目的。所以我们就带着祷告，我们一起来为了新堂同声，我们一起来祷告。谢谢耶稣，主，我们要一起来向你献上我们的祷告。主，我们特别为了疫情，主，为 COVID-19 的影响，主，让我们知道这个人心的恐惧也好，我们的担心害怕，但是我们要祷告，主，有你的平安，出人意外的平安在每一个弟兄姐妹的身上。为了其他国家，欧美国家在过程当中的这些严重的疫情，我们要一起来为他们祷告。耶稣，我们要为着新堂来祷告，主啊，愿让恩惠充满这殿，主啊，让我们知道在建殿的过程中，每一个人都参与在当中。在建殿的过程里面，有没有看见这是耶和华所赐下的心意，也是神所喜悦要完成的事情？谢谢耶稣，谢谢耶稣，我们一起来敬拜。给神一个最大最荣耀的掌声好吗？哈利路亚。弟兄姐妹平安啊，不管你在哪里都祝福你，神从神来的平安喜乐浇灌在你还有你家人的身上哈。这是我们第六次的线上主日啊，好像整个四月我们都是在线上主日。那这个礼拜开始有弟兄姐妹问我说，永成牧师，我们什么时候开始恢复实体聚会？我其实蛮开心的哈，蛮多越来越多弟兄姐妹在问我说，我们什么时候恢复实体聚会？表示弟兄姐妹你非常爱神的家哈，非常想念大家。那我们接下来五月还是会有四个礼拜，也是继续的线上主日。那我们马上就要恢复实体聚会，可是是在进新堂的时候，就是在5月30号、5月31号的时候，我们就会开始恢复实体聚会。那同时也会有那个时候会是线上跟实体一起的哈。那请大家就要特别在这段时间里面要预备好自己，因为我们准备要进入新堂的当中了哈。在疫情的当中，刚好给同工们一些时间，把教会所有的东西，不管是设备，所有的东西，通通都要慢慢的打包，然后到新堂去。所以弟兄姐妹，我们乃是带了一个极大的盼望，我们要到新堂去。虽然在疫情的当中，可是我们知道神仍然在火把教会的当中做新事。祝福大家。
接下来是我们奉献的时刻，在距离新堂启用还剩下38天的日子，本周的奉献呢非常的特别，我们安排了一位特派记者在新堂，所以就让我们来一探究竟。弟兄姐妹平安，很开心今天有秉宏我在这里带大家来看一下火把教会的新堂，也跟大家分享一下教会目前最新的奉献的状况。那等一下呢，我会带大家进到的这个空间是火把教会未来的主会堂，当然因为这里都还在施工当中，所以如果你听到乒乒乓乓乒乒乓乓的声音请大家忽略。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是我们未来主会堂的空间，然后可以带大家看一下，这边是以后的控台区，然后另外那边呢就是我们的舞台，等一下会带大家走上去，所以看一下这整个空间，我们可以在这边旋转一下吗？我每次都考验我们的摄影师的功力，感谢主。为什么要旋转呢？有什么事情值得旋转呢？当然就是因为我们这个礼拜的奉献有很大的进展，过去这周单一周的奉献金额是28,74,342元，感谢主，所以单周我们就有将近有300万的奉献，而我们目前奉献的总金额累计是41,287,640元，所以感谢主，我们突破40,000,000了，哈利路亚，赞美主，耶，非常值得开心的一件事情。好，所以我们就带大家往前走。好，所以看一下我们的舞台非常的宽广，它的深度宽度都比以前的许昌街的舞台还要大，所以在这边可以做很多的表演，在这里敬拜团乐团也都有很大的空间，感谢主给我们这样一个舞台。为什么要带大家到舞台上面呢？是因为要跟大家分享一个在过去这一周硬体韧线的项目当中有很大进展的一个项目，也就是我们的哒哒LED 墙累计的进度已经到了98%的奉献进度了，所以只差2%，我们这面墙就完成奉献了。就是以后当敬拜主领在这边挥动他的双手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左右还是有很大的空间，荧幕还是可以看得非常的清楚。哦，感谢主！所以这是我们的 LED 墙，请大家继续为这个项目来奉献，剩下2%。好，接下来我们往这边走，第二个心脏在这里啊，这里是我们的副控室，副控室啊，在这里。好，副控室以后会负责什么呢？就是会负责教会对外的直播视讯，或者是在教会的这整个空间当中，我们有一些转播的电视，各个不同的转播的空间，它都要需要透过这边的导播来切换画面给有需要的收看者，所以感谢主，这个副控的导播设备目前的韧线的进度是达到了96%，所以还有4%，请大家继续为这个项目来奉献。距离我们搬到这里只剩下30多天了，所以大家一起加油。我们把时间还给尹中。谢谢特派记者所提供的美好的资讯，谢谢充满信心的探子从新堂当中带来非常美好的消息，是不是也让你感到热血沸腾了呢？是不是也让你感到热泪盈眶了呢？特别是在这段线上主日的日子啊，我想非常多的弟兄姐妹都殷勤期盼的可以恢复实体聚会的时间，所以鼓励大家，我们要一起来为新堂来祷告以及奉献，让我们真的是能够如期的完工，如期的进到新堂当中。我们要一起来念一下本周的奉献经文，是在诗篇的37:5。看到 PPT 的话，我们就一起来念，预备来。当将你的事交托耶和华，并倚靠他，他就必成全。以下也要来讲一下我们可以奉献的方式。第一种的方式呢，就是请扫描画面上的 QR code 可以进到我们的奉献的页面，并且按照指示跟步骤就可以简单的完成奉献咯。当然你也可以透过教会的 LINE 官方网站当中的主选单，透过点选左上角的线上奉献，我们一样可以进入线上奉献的页面。
如果你想要用汇款的方式，以下的汇款资讯也提供给您。银行的汇款账号是02041010001242，户名是财团法人中华基督教行道会火把教会，收款的银行呢是台湾新光商业银行大安分行。所以我们就带着感恩的心，我们一起来奉献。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谢谢你，就像歌词说的，我们要一生敬拜荣耀你。天父，谢谢你，当我们把我们的奉献，把我们的心献上的时候，我们知道这是一个把事情交托给耶和华的时刻，我们知道你就必成全。谢谢耶稣，祝福所有的奉献，所有成就在你神国伟大的事情，是你所喜悦的。奉耶稣的名祷告。弟兄姊妹大家好，非常非常的想念你们，好久不见。这段时间你们都平安吗？感谢主，我也要祝福你们，在主里面无论你在哪里都有从基督来的平安和喜乐。记得上周永成牧师提到，在疫情期间大家在家都多出了大概有1到2个小时的时间。在这一周更多的新闻报道，那我们知道从英国而来的消息是家暴的案件竟然增加了，而日本少女
怀孕求助的电话也增加了，所以就让我想一开始主日问候你们，究竟这段时间你们宅在家里是做什么呢？我要提醒你们不要忘记 Facebook。 哦，我知道你们一定听错了，不，我是说非靠神不可，这也是我今天的主题，非神不可。请跟旁边的人，如果你戴着口罩或者是距离有 1.5 公尺以上，你跟他说防疫非靠神不可。很好，借机顺时钟做一下防疫的宣导。这段时间曾跟默想来到生命记，生命记重点主题就是要警醒，免得忘记神。整卷书这一句话一直一直的在反复出现，摩西提醒以色列人不要忘记，因为从前以色列人没有从最近的路进入迦南地，却在旷野漂流了40年，绕了大半圈之后，他们从东面的摩押进入了迦南。而他们在进去得地为业的关键时刻，摩西特别找他们，在他们面前重申律法，强调神诫命的重要，吩咐他们不可忘记神，因为忘记神是个危险的讯号，忘记神将带来骄傲跟悖逆。所以生命记其实也是一道呼召，呼召神的百姓要顺服神的话，因为顺服是蒙福的条件。我们一起先来读一段经文，生命记9:1-7，生命记9:1-7，鼓励你，这时候你大概都是在家里面做主日，家里面应该有纸本的圣经，你可以打开来，你也可以看荧幕上面有经句，跟着我一起来读生命记9:1-7，请。以色列啊，你当听，你今日要过约旦河进去，赶出比你强大的国民，得着广大坚固高得顶天的城邑，那民是亚纳族的人，又大又高，是你所知道的，也曾听见有人指着他们说，谁能在亚纳族人面前站立得住呢？你今日当知道，耶和华你的神在你面前过去，如同烈火，要灭绝他们，将他们制服在你面前，这样你就要照耶和华所说的赶出他们，使他们速速灭亡。耶和华你的神将这些国民从你面前撵出以后，你心里不可说，耶和华将我领进来得这地是因我的义，其实耶和华将他们从你面前赶出去是因他们的恶。你进去得他们的地，并不是因你的义，也不是因你心里正直，乃是因这些国民的恶。耶和华你的神将他们从你面前赶出去，又因耶和华要坚定他向你列祖亚伯拉罕、以撒、雅各启示所应许的话。你当知道，耶和华你神将这美地视你为业，并不是以你的意，你本是应着景象的百姓，你当纪念不忘你在旷野怎样惹耶和华你神发怒，自从你出了埃及地的那日，直到你们来到这个地方，你们时常背逆耶和华。让我们低头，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上帝，谢谢你，昔日你借着摩西将你的选民从埃及领出来，没有速速进入应许之地，却在旷野漂流了40年。这一段历史，以色列民不可忘记，因此在进入得地为业的当下，摩西再次的将诫命颁布给他们。求主帮助我们，
今天借着圣灵依然向我们说话，因为在基督里面我们是属灵的以色列民。今天你正要借着这一段话再次的开启你对我们的心意，圣灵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专注在你的话语，听到并且行道，好叫我们在你的旨意里面蒙你祝福，垂听我们祷告，乃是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们，哈利路亚。这段经文有三个命令句，如果你注意看，分别在这一段经文里面，你可以看到摩西要以色列民当听、当知道、当纪念不忘。是的，这三句其实都是命令句。摩西提醒百姓，当他们进入应许地，吃得饱足、得享美物的时候，千万不要心高气傲，忘记了神，否则他们即或进去应许之地，在迦南也不会有太长的日子。我就要以这三个命令句来跟大家共同勉励。首先，第一，人要听神的话，谁能在巨人面前得胜呢？非神不可。过去神呼召以色列说你当听，现今同样的呼唤神的儿女，你我，我们当听神的话。问题是，我们究竟选择听神的话还是听人的话呢？摩西说，以色列啊，你当听，你今日要过约旦河进去，赶出比你强大的国民，得着广大坚固高德顶天的诚意。又说，那民是亚纳族的人，又高又大，是你所知道的，也曾听见有人说，谁能在亚纳族人面前站立得住呢？亚纳族人原文是巨人的意思，他们长得就像姚明那么又高又大，根据考古学家发掘，甚至还有高到240几公分的巨人。神要以色列人打败比他们高大的巨人，得着他们的诚意，甚至还有人曾经警告过他们说，从来没有人打败过亚纳族人，历史上从来没有发生过。当他们知道以色列人面对的是亚纳族人，好心地劝他们说，莫非你们是想找死啊？从来没有人，是的，以色列人要去面对的正是这样的亚纳族人，是他们上一代所惧怕的。而经过40年，他们有什么优势，有什么本事可以打败这样的巨人呢？按人来看，没有，完全人是办不到的。但撒加利亚书4:6，万军之耶和华说，万军之耶和华说，不是依靠势力，不是依靠才能，乃是依靠我的灵，方能成事。上帝说，非靠我不可。弟兄姊妹，今天你是否也同样遇到令人惧怕的巨人呢？这个巨人或许是现在面临的新冠病毒，也或许是在这个病情里面，你的财务、你的经济受到了威胁，还有些人是活在恐惧里面，疾病一直没有离开他的身体。这些难处似乎又大又高，谁能打败面前的巨人，使我得胜呢？非靠神不可。弟兄姊妹，无论如何，我们得选择听神的话，阿们吗？你们知道，在这个月8号是犹太人的逾越节，犹太人每一年都会过逾越节，
但是今年的逾越节非常非常的特殊，因为这一次犹太人过节是被困在家里面的，因为新冠病毒的缘故，在四月初以色列境内已经超过9000人确诊，以至于以色列的总理不得不在4月7号开始宣布封城令，禁止他们群体的聚会，劝勉他们尽量少出门，特别在过节过逾越节不再像以往聚众庆祝，要他们就待在家里，也就是说所有的以色列人他们都是乖乖待在家里，被困在家里过今年的逾越节。而你知道吗，距离上一次以色列人被要求在家过逾越节是什么时候，是距今3500年前第一次的逾越节，是在他们出埃及的那一个晚上，他们全家一起过逾越节，一起领受羊羔，他们把血涂抹在他们的门楣门框上面。我们知道那一夜有死亡的天使巡行，凡门框门楣没有羔羊的血，那么那一家就会有死长子的。所以埃及遍呢充满了哀嚎，充满了许多的死亡，而他们正是在这样子的一个情境里面过他们的逾越节。当他们听命每一家在家里面吃逾越节羊羔的时候，神的同在就临到，神的保护就临到，神的健康也临到，神的供应就临到他们，神的拯救也临到他们。哈利路亚，历史竟然是这样子的相似，而今年这是3500年之后第二次以色列全家被困在家里过逾越节。我们知道逾越节对他们来讲是有特别含义的，因为他们得到上帝的拯救，那一夜上帝就带领他们出埃及。其实这对我们基督徒也是有特别含义的，逾越节就是领受耶稣基督的救赎。我们来看哥林多前书5章7节，我们要来读新普及译本。你们要除掉旧校，把这个邪恶的人从你们中间赶出，这样你们就像无效的新面团，那才是你们真正的样子。因为我们逾越节的羔羊基督已经为我们被献为祭了。弟兄姊妹看到了吗？逾越节的羔羊就是耶稣基督。所以今天对我们来说过逾越节也有其属灵的意义，因为耶稣基督已经为我们付上代价，钉在十字架上，我们是与神和好的，我们是被神祝福的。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当我们接受的时候，上帝因着耶稣基督的牺牲已经赦免了我们的罪，耶稣基督的宝血已经为我们替上犯罪的代价了。所以透过耶稣基督的救赎，我们要被保护，我们要得供应，我们要得医治。亲爱的家人们，假如今天上帝借着疫情把我们也困在家里面线上做主日，我要提醒你，你千万不要因此就不做主日了，因为撒旦可能借此拦阻你聚会。我们来看这一张图，这张图很可爱，是在我预备主日信息当中在 LINE 上面人家po给我的。撒旦很得意的跟上帝说，借着病毒哈哈，我把你的教会给关起来了。但是上帝说，撒旦你错了，其实是我把每一个家
都变成了教会。哈利路亚！你们再来看这张照片，多么的可爱！这是前两周复活节的主日，我把 Wonderland 其中一位小姊妹在家里面一边做主日，一边绘制彩蛋的照片。再来看这一张，这是我牧区一个家庭，父母带着小孩一起献上主日。当我们在家敬拜上帝，家就是教会，哈利路亚，感谢主。所以我要鼓励你们，最好是全家在一起献上主日，一起敬拜，全家在一起听信息，全家在一起祷告，全家在一起领受耶稣基督自己。如此必会有好事发生在你的身上，相信吗？请来看圣经，3500年前以色列人他们是如何的出埃及的。诗篇105篇37节，他领自己的百姓带银子金子出来，他支派中没有一个软弱的。圣经在这里特别的提到，神带着自己的百姓满载金银的从埃及出来。当你领受逾越节羊羔，当你宣告耶稣基督为你已经死在十字架上，当你借着主日来纪念他的复活的时候，你不只是得着耶稣的给你的健康跟保护，而且同时你也要得到神超自然的供应。因为出埃及记12章36节，一起来读：耶和华叫百姓在埃及人眼前蒙恩，以致埃及人给他们所要的，他们就把埃及人的财物夺了去。弟兄姊妹，特别是在经营事业上面的弟兄姊妹，我要请你们注意听，在这一次新冠状病毒蔓延全球的时候，在这个特殊的遭遇当中，接踵而来的金融危机一定会越来越严重。但是你千万要记住，你是有恩宠的，你是蒙恩的，你跟世人是不一样的。相信腓立比书4章19节说，我们的神必照他荣耀的丰盛，在基督耶稣里必要使你们一切所需用的都充充足足。阿们。因此第二方面，人要知道神的心意，谁能灭绝邪恶势力呢？非神不可。以色列民注定是要得胜的，因为这是神的心意。其实人心里面常存许多的自义，不但觉得自己成功是靠自己的能力，是因为我的好很了不起。其实存着我这样想法，回头也就忘记了上帝。第三节，摩西说，你今日当知道，你今日当明白，耶和华你的神在你前面过去如同烈火，要灭绝他们，将他们制服在你面前，这样你就要照耶和华所说的赶出他们，使他们速速灭亡。有第六节，摩西说，你当知道，耶和华你神将这美地赐你为业，并不是因为你的义，也不是你的好，乃是耶和华因你本是应着景象的百姓。原来上帝的心意是要将丰盛的祝福给他的百姓，但是人是否能够领受，或者是领受的时间如何，全在乎我们听了神的话态度的反应，你究竟是顺服还是悖逆。我举个例子，在旧约中约瑟，我们知道他17岁的时候就卖到埃及去了，
他经历了许多的不容易，但是30岁他成为埃及的宰相。在这短短的13年时间，上帝将他从最卑微的奴隶提升到最尊贵的宰相，是什么原因呢？因为约瑟走在上帝的心意中，他凡事尊主为大，他凡事顺服上帝的话，遵行上帝的旨意，这就将他迅速的带上蒙福之路。不要忘记，生命的得胜在于能够谦卑的认识到自己的不配，以及上帝的恩典。以色列人出埃及原本只需要11天的路程，可是他们竟然在旷野绕行了40年。他们在不断的悖逆当中，把上帝的恩典与祝福一点一点的流失掉了，甚至有人走了一辈子却死在旷野，活得悲惨又无奈。上帝虽然很有耐性，上帝虽然给他们许多的机会，但是弟兄姊妹，难道我们真的要像他们在不断的悖逆中浪费自己的生命吗？那么今天我们面对险恶的环境，你又如何呢？如何不浪费这一次的疫情？我在网络上面读到一篇来自香港剑道神学院前任院长梁嘉玲弟兄的劝勉，实在值得我们省思。我其中摘录几段与大家来反省。他说，如果你只注意外面的防疫，而没有靠圣灵防备里面的罪意，你就会浪费了这次的疫情。弟兄姊妹，你是否一再的软弱，允许自己活在罪中呢？可能是自私、自大、贪婪、仇恨、增进、诡诈、谎言、骄傲，也可能是不饶恕、怀疑、没有信心。你这个人是否与信主之前一样，原汁原味，一点都没有改变呢？不要只想着如何防疫对抗病毒，而是要更明白疫情提醒我们必须胜过罪意，解决我们里面的罪性。利用这一次的疫情，不要让这次的疫情浪费了我们的生命。民数记16:46，我们来读新普及译本。这段经文的背景，当时以色列境内有瘟疫发生，死了许多人，所以摩西对亚伦说，快拿一个香炉来，把祭坛上的香火放进去，并添上香带到民众当中，使他们得以洁净，跟上主得以恢复正确的关系。因上主在向他们大发雷霆，瘟疫已经开始了。在当时，这一段经文在说瘟疫发生是因为上帝发怒了。为何上帝发怒？因为人跟神失去了正确的关系。所以在这里摩西呼吁，快快起来祷告，起来悔改，跟上主得以恢复正确的关系。可见瘟疫要提醒神的儿女与神恢复正确的关系，恢复亲密的关系，唤醒世人与神和好。如果你只盼望疫情尽快的止住，只为着活下去和正常生活，而不寻求明白神的心意
和更珍惜基督，你就会浪费了这一次的疫情。是的，在这段时间，教会也呼吁弟兄姊妹起来祷告。许多弟兄姊妹，我相信你们也确实警醒祷告。我自己也常常利用中午的时间，走到教会附近的228公园去走祷。在二月份有一天，当我结束祷告，走出公园的时候，在门口，在我的意念里面，上帝突然有话跟我说：“抬头看。”是，当下我立即往上看，我看到几棵树竖立在我的面前，并且许多的枝，那时候是二月，所以很多的树叶都掉落，剩下枯枝参天。透过天空正午的春阳，我有把它拍照下来，你们可以看图片。当我抬头一看，透过天空的正午春阳，似乎上帝在向我说：黑暗就要过去了，胜利已在望。随手我看到地上掉落了许多这个树掉下来的树果，那个形状就好像新冠病毒，你觉得有没有很像？真的好像。所以我就捡了一颗回家，放在我的办公桌上，时刻提醒自己祷告。直到四月份，当我在走过的时候，我刻意抬头一看，果然季节已经不一样了。你们看图片，这是我四月份拍的，蓝天白云，绿意盎然。弟兄姊妹，灾难终究会过去的，上帝希望你的灵魂苏醒。疫情蔓延时，不重要的是更多的应酬都停下来了，是要让我们有更多明白神的心意。所以我要呼召你们多多起来呼求神，向神祷告，要更多的觉醒与永恒的事，耶稣基督的救恩，这才是重要的。所以无论如何面临困难，神的心意是要让我们得胜。现在经历的所有的困境和邪恶，目的就是让我们在这个不容易的环境当中学习依靠上帝。所以千万千万，第三方面，人要记住神的誓约，谁能拯救悖逆的罪人呢？非神不可。第五节，你进去得他们的地，并不是因你的义，也不是因你心里正直，乃是因着这些国民的恶，耶和华你的神将他们从你面前赶出去，又因耶和华要坚定他向你列祖亚伯拉罕、以撒、雅各启示所应许的话。又第七节，你当纪念不忘你在旷野怎样惹耶和华你神发怒，自从你出了埃及地的那日，直到你们来到这地，你们时常悖逆耶和华。是的，这就是我们的写照，不是吗？我们与以色列民没有好到哪里去，上帝为什么要让以色列人在埃及为奴400年之后才领他们进入应许之地呢？有圣经的学者分析，第一，因为400年前以色列刚进埃及的时候只有70人，人数太少了，很难占据任何一个地方。第二，因为当时迦南人的罪恶尚未满盈，神是公义的，若迦南人的罪恶尚未满，神就不会消灭他们，神会给人机会。而当迦南人一再不悔改、不回转、不修复跟神正确的关系，而他们继续的在地上犯罪、罪恶满盈的时候，正是上帝带领以色列民进去将他们消灭的时候。以色列人得地
不是因为他们的义，乃是因着迦南人的罪孽，也因着神要坚定与他们列祖所起誓的誓约。因为神是信实的神，神是守约施慈爱的神，表示神要亲自起来站立持守他自己的誓约。因为这里的坚定，希伯来原文的意思就是起来立直巩固的意思。神要亲自站在自己的誓约，为他们守住他自己的约。因为这地对选民而言，上帝已经许可赐给他们了。在前年，我和哥哥台南有一块共有的房地产，上面的老宅因为许多年没有人居住也荒废了，屋顶也塌陷了，不能再住人。所以最后我跟哥哥商量之后，就决定把它给卖了。哥哥要我代表来处理这件事，随后我就招来南部的一家房仲业者，我跟他每半年签一次专约。而在这过程中，虽然有买家出现，但是一直都没有达到底标。两年时间过去了，其实这中间只有一组，只有一个买家，其实很不容易，已经符合我们的底价，也付了一笔定金，但随后他却放弃了，宁可损失定金也不愿意继续交易。我一直很不明白，最后到了去年的九月份，当仲介在北上跟我做签约的时候，我就明明的告诉他说，已经两年了，我实在不能再委任给你了，如果这一次的约你没有完成交易，那我们合作就到此为止了。并且我很不服气的，我不晓得那时候从哪里来的灵感，我很勇敢的跟他说，再卖不出去我就回去盖教会。你知道吗，这句话好像上帝借着我宣告出他的心意一样。我为什么这么讲呢？因为不久以后，签约不久以后，仲介带来了好消息，他跟我说，有人想你们想买你们家的地盖教会。哈利路亚，竟然有这么奇妙的事情，事就这样成了。哈利路亚，目前已经完成了交易，所以我要把这个见证荣耀都归给上帝。罗马书八章二十八节，我们一起来读，我们晓得万事都互相效力，叫爱神的人得益处，就是按他旨意被召的人。弟兄姊妹，上帝早已经选召我们，在基督里有丰盛的应许，而不是在乎我们的信心，也不是在乎我们的德性，我们没那么好，我们也没那么棒，乃在乎他自己的旨意跟信实，并叫凡事都互相效力，使信靠神的人得着好处。为什么是两年？我想过这个问题，原来上帝是因着神儿女的好处，一方面为他的教会预备了建地，保留了两年，这过程中虽然有买家出现，虽然有人签约，但是事就不能成就。另一方面，上帝也在过程当中等待，等待什么？叫预定得救的人把他带到我的面前来，与我有更多的接触，更多的认识，借着一个相信上帝的人可以知道有神。我把荣耀归给耶稣，直到最后这一家房仲的店长信了耶稣，哈利路亚。而那一位跟我接触最频繁的业务，在完成签约之后，他竟然跟我说，
感谢主，相信一切都有上帝美好的安排。出自一个未信人的口中，这一句话格外的有价值。最后不得不，他也把一切的功劳都归给上帝。亲爱的家人们，因此我也相信，在这一次的疫情里面，神早已经在基督里坚定他所立的约。谁能够拯救悖逆的罪人呢？谁能够拯救这邪恶的世代呢？非神不可。他要在你最艰难的时候起来站立，为你征战，保护你，医治你，供应你，使你得着一切的好处。阿们。所以如果你没有好好利用这一次的疫情，让它成为基督真实和荣耀的见证，你就在浪费这一次的疫情。基督徒不是偶然出现在任何一个时间，任何一个地点。要相信你我无论在任何处境都有神的美意。新冠病毒让武汉的基督徒起来公开在街头布道，传福音，发单张，送口罩，而没有被禁止，这是从来没有发生的事情。另一个无神论的政权也把医院命名为火神山、雷神山，不得不承认有神。中国人说人穷则乎天，天就是第一大的，第一大的就是那位耶和华上帝。所以疫情不也是见证神荣耀的大好机会吗？这时候让我们更多的仰望救主，更多的相信阿爸父。我也要祝福你们，让他借着圣灵更多的将平安和盼望充满我们，让主的圣名被我们看见，也让主的荣耀被我们彰显。阿们，哈利路亚。弟兄姐妹，我们拍手谢谢徐伟传道，他带来美好的信息。我们相信神可以带领我们战胜我们生命当中的巨人，所以今天在我们做回应祷告之前，我们先一起来唱一首诗歌，就是你是我的天父。记得神是我们的天父，你可以开口向我们的天父爸爸要，当你在面对巨人的时候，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来敬拜我们的神。你是我的救主，你是我阿爸父，每天我需要你充满我，你是我的平安，你是我的盼望，每天我需要你充满我，让你的神被我们赞美，让你的荣耀被我们就是，其实要记得天父爸爸，他是 那位爱我们就爱我们到底的上帝。所以我们第一个祷告就是，上帝要让我恢复跟你有美好的关系，有美好的连接。弟兄姐妹，记得有关系就没有关系。那如果你觉得你跟神的关系有一点疏离，特别在疫情的期间，你可能因为
担心、恐惧、害怕，好像失去了跟神那亲密的关系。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到神的面前再次来祷告。那如果你觉得你跟神的关系很好的，好不好？你不要以这个为满足。你说，上帝，我要渴望更多，圣灵要渴望更多，我的生命里面有你。我们就开口来祷告。啊，亲爱的耶稣，谢谢你。啊，是在这个时刻，我们到你面前来祷告。啊，是主啊，我们渴望跟你有正确美好的关系。啊，是以至于主啊，我们可以把我们说，啊，所有的一切，啊，统统放手交给你。我们把我们的恐惧，把我们担心，把我们未来，啊，统统的放手交给你。你是那位爱我们的上帝，你是那位爱我们的天父。啊，是今天，啊，就在这个时刻，我们再一次放手，把我们自己完全的交给你。你与我们同在，哈利路亚。啊，谢谢主耶稣，赞美主耶稣，哈利路亚。我们有第二个祷告，或许此刻弟兄姐妹你正在面对你生命当中的巨人，这个巨人有可能是你身体 有些状况，有些疾病，或者是你的家人让你觉得有一点恐惧，或者是你面对你的工作，在疫情的期间，可能公司有提到说可能开始要放无薪假啦，或者是要减薪什么的，那好不好就把它带到神的面前来。或许你是在人际关系有一点紧张，那好不好，在不管你在面对什么样的巨人，我们就是把它带到神的面前。记得神的话语说，我们在耶稣的里面，我们在耶稣的里面。你可以把想耶稣看他是一个巨人，没有任何的你生命中的巨人比耶稣还大，耶稣可以把他踏在他的脚下，好不好？这个时候我们就把我们的生命中的巨人交到神的面前，我们放手交给神，我们相信神可以带领我们胜过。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好，亲爱的耶稣，谢谢你在这个时刻，好，是主，我们把我们生命中的巨人交在耶稣的手里，奉主名斥责那一切恶者的势力、恶者的谎言，要从我们生命当中完全的离开。好，是主，你恩待每一个神的儿女，主，我们不忘记，主，你在我们里面，我们也在你的里面，带领每一位神的儿女可以战胜我们生命当中的巨人。谢谢主，谢谢主，哈利路亚。亲爱的耶稣，谢谢你今天早晨我们再次快乐欢喜到你面前来敬拜你，赐下你宝贵的圣灵充满浇灌在每一位神的儿女的身上，带领我们进入到你的同在，极深极深同在的里面，以至于每一位神的儿女不管我们在哪里，正在面对什么样的巨人，我们都可以刚强壮胆不惧怕，因为我们知道我们是你所宝贝神的儿女。谢谢主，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我们把荣耀掌声给我们的神。弟兄姐妹请低头领受上帝的祝福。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同在，与每一位弟兄姐妹同在，直到永永远远，阿们。谢谢许伟传道的信息，也谢谢永成牧师带我们回应本周的信息。在聚会结束之前，有一件事情提醒弟兄姐妹，下周开始为了配合未来新堂的聚会时间，我们将线上逐日的时间调整为周六晚上的6:30到8:00，周日的早上10:30到12:00。如果你需要更详细的资讯，欢迎参考教会的报告事项。我们就一起结束今天的聚会。认定你。